在近期多国报告的猴痘病例已经引发了公共健康卫生部门的关注。24号，世界卫生组织专家表示，猴痘的爆发目前还是情势可控，但是各国需要加强监测。世界卫生组织新发疾病和动物传染病专家罗萨蒙德·刘易斯24日表示，根据目前了解到的关于猴痘病毒的信息，这次爆发是可控的。世卫组织和成员国有责任遏制并且阻止病毒的传播。他还表示，基于过去猴痘传播的主要模式，目前对公众来说是低风险的。截至5月22日，世卫组织成员国共报告了超过250起确诊和疑似的猴痘病例，包括英国、西班牙、葡萄牙等。世卫组织指出，此次多个国家报告的病例并没有任何非洲中西部猴痘流行地区的旅行史，这种情况非同寻常。因此，世卫组织认为迫切需要提高对猴痘的认识，并且采取全面措施，发现并隔离病例，追踪接触者，提供支持护理等，从而限制进一步的传播。世卫组织专家表示，感染猴痘的症状与天花有相似之处，临床严重程度更轻，不过因为鼓起的脓包和发烧症状有时会持续2到4周，所以在表征上更容易让人恐惧。世卫组织指出，猴痘主要是通过皮肤接触传播，但是也会通过呼吸道、眼、鼻和口腔进入体内，还有可能通过被污染的被褥传播。刘易斯医生表示，目前还未掌握确切的信息表明该病毒可能通过体液传播。世卫组织还指出，天花疫苗对猴痘有一定的免疫作用，但是伴随着1980年消灭天花并停止接种天花疫苗，这让当前40-50岁以下的人群更容易感染。一些成员国要求世卫组织重新采购天花疫苗以防猴痘病毒爆发，但是刘易斯医生表示，40年过去，该疫苗的有效性仍然有待研究。凤凰卫视陈菲菲、张兆宇纽约报道。